Gravitas Eden Corporation 是一家中加合资的金融服务控股公司，其中主要投资人包括 TD 银行前安省省长 Ernie Eves 先生和中国知名企业家。集团管理资产近40亿加币，拥有15家子公司，包括 GSI 加拿大证券公司、PSC 加西最大非银行互惠基金代理商、美国证券公司 FIRA GII PM 基金管理牌照、Privest 豁免券商公司、Small Cap Power 金融媒体公司、Mint 支付公司、Siraj 迪拜银行等。作为一个中加全牌照的金融公司，GIC 的愿景不仅是在金融领域的创新，更是背负着一个搭建中加经济桥梁的使命。因此，其子公司在加拿大证监会批准的聚焦普惠金融的投资平台富国网 For Growth.com 于2016年10月19号，在来自加拿大本土政要、企业家以及来自中国企业家俱乐部代表马卫华、王若雄、汪朝勇、蒋希培、徐景洪、刘军、胡宝森、牛根生等著名企业家的见证下正式启动，开启了中加两国高端金融合作以及金融创新的新里程，赢得了加拿大3级政府、金融机构以及各大主流媒体的强烈关注。富国网是加拿大第一家把机构投资人，例如养老金、保险金等独享的投资机会开放给广大投资人的普惠金融平台。富国网不仅提供最具备安全性、高收益、升值潜力的投资项目，而且富国网与其母公司 GIC 一样，始终致力于成为吸引杰出家中金融人士的平台，期待通过专业的金融领域知识和普及加拿大和北美的投资服务网络，架起家中社会和经济文化领域合作的桥梁。对于来自中国的高收入移民，投资房地产是华裔族群选择资产保值和增值的主要渠道。大批资金的涌入，对于加拿大房地产行业造成的后果有目共睹。如果华裔族群与加拿大本地经济与社会隔阂不能有效改善，或许会影响家中之间正在升温的双边关系，甚至影响到华裔族群未来在海外政治地位。如今，为了更进一步加强对中国新移民群体的帮助，富国网联合加拿大华人社区的精英和行业领袖们，一同创立富国会 For Growth Club， 依托富国网这个强大稳定的经济基础和其卓越的创新能力，向主流社会传递新移民群体的强有力和智慧的声音，更加积极地影响和帮助加拿大的经济发展。富国会将通过举办会员主题沙龙、中西文化商业交流、联谊活动、平台分享、链接社交网络，实施青年领袖创业计划等方式，教育和交流会员的投资理念，并且努力推动华裔族群与加拿大社会在经济和文化领域的互动和交流，鼓励引导组织推动会员政己助人，向社会提供赈灾救难、扶残助老、公共课题研究、环境保护、社区服务、关护青少年等慈善公益服务，提高华裔族群在海外的影响力和贡献力。温哥华是加拿大第3大城市，素有太平洋门户的美誉，几乎4面环水，是北美太平洋沿岸的最大天然良港。虽然只有100多年的历史，却是众多的亚裔人聚居之地。富国会的总部设在温哥华，将按照统一的平台理念和构架模式，在多伦多、卡尔加里和蒙特利尔等地陆续组建区域富国会，形成强大的富国会文化和共享圈层，聚力帮助提升华人在加拿大政治、经济和文化的地位，促进中加友好关系和中加文化融合。